收看闽南语连续剧《翠心恋》。看影看你一日一个伴，爱一个人什么感觉？我笑你根本不知影。石的烂，海水的干，酒纸的话你敢大声？感情不是物件，随时会当换。忘心肝，请你忘心肝，对我讲袂想怎样？是心我最后的办法，莫听莫言，看无你较快活。秋金，春爱，哪安尼啦？你哪会甲伊关起来啦？春爱，春爱，我。秋金，我无代志啊。你看你迄个形，敢若鬼咧，搁讲你无代志。英仔，你紧甲开门。我去出来啦！秋萍，你讲一句，你若讲好，我就随将锁头撬开，叫你出去。你是安那无爱救秋金啦？这是秋萍家己本身的问题。假使讲伊若无去决心要离开水城，就算讲即阵叫伊出来，有啥物路用？你毋是秋萍上好的朋友，你应当上了解伊。当然我是伊的好朋友啊，毋过你比我搁较了解秋金，秋金嘛比我搁较了解你。无论安怎，我爱你，你是我的，你永远是我的。哎，这个秋瑾啊，我讲，西庄台头一拖的几个，内面检验票甲支票，对个门哦，门房指出来哇。哎，紧来讲。对，对个门房指出来，啊。唔赶紧来啊！起来啊！哎，等我，你又开始哦！
赶紧啊！哦，你别，你暂时。水星啊，坐咧啦，好不？你经理的菜，你莫炒。听。哎呦，水星啊，好啊，咱爱你起脚动手啦。哎呀，你这个啦，来啊！你来靠我来，这个支票我来给他。你免惊，我袂来拍，我袂来拍。小金啊，你支票袂使滚生钱呢，听我。有啦。小金，水星啊！哎呦，妖精哦，哪会安尼？啊，这济钱，这一张票，我咧甲录到安尼，敢还佫会领的？你前后走，害恁别对我皮高喘。好大个敢要走过来？你行较慢点好不？歹势，你伫想啥？无啦，我哪有咧想啥？你敢要搁甲我去卫生间？你咧无闲，我歹去好啊。小金。放我起来好无？小金，回来啦！小金啊，赶快起来无？
祖先啊，众神明，观世音菩萨，阿弥陀佛，你嘛安尼保庇，较有灵舍一个好无？水生安尼伫厝的吼，脑壳咧乱吵吵，我甲伊骂伊也毋听，要甲拍我嘛无伊的法度，啊，我是要安怎啦？你嘛安尼保庇一下，叫伊莫安尼好无？哎，啊，恁转来啊？手机嘛，啊，你有安怎无？无啦。啊，水声毋是录出去外口甲你拍，啊，你哪会安尼？我嘛唔知影，伊哪会雄雄变安尼？哎，我知，一定是吼，这众神明的保庇啦。啊，你哦，甲阮水声吼，圣地拢收起来啊！我真知阿弥陀。无可能。哪会无可能？这世间的代志吼是千变万化的，什么代志拢嘛有可能发生。看最新的情形，可能搁去外岛啊。对吧？咱进入来看卖啊！在食饭啦？你在看啥啦？水声啊，你在食饭哦？我来炒一茶，互你配吼。对啦，你看，这支票啦，俗甲安尼吼，撩皮皮，敢晓会用的哈？你若毋食，你先食，免客气啊。啊，恁阿爸，伊无要倒来食饭啊是？这个时阵应该是袂转来啊。你先食啦，啊，搁有一项菜，我去炒一个水好，吼。好，咱两个人食，安尼有够。好啊。吃。安那，歹食哦。免来，安若无，你伫咧想啥？哪有啦？你伫咧想手机，对无？你哪会用安尼啊？春乱，我甲周边毋是你所想的安尼，我关心你，嘛毋是难过的感情，请你莫误会。我毋是误会，我是足欣赏秋金的，想要甲秋金同款，会当得到你遮尔济的关心。你哪着爱甲秋金比的？伊逐工去有水性糟蹋，我同情伊，你嘛同情伊。我想要帮助伊，你嘛想要帮助伊，敢是？我毋知影讲安怎表达我的心意。我若甲你做伙，我得对你负责任，我永远都袂变心，这是我做人的原则，请你相信我。
我哪安尼啦？哪会去甲秋金食醋？秋金是有翁的人啊，我煞安尼又袂受，请你莫生气啦。若毋是我最爱你的，我才袂安尼咧。我了解，我了解。手机嘛，水去芳去，甲水生做伙食，莫去搅了恁啦。阿母，最先怪怪的，是咧怪啥物啦？有啥好怪的啦？以前伊就毋捌安尼，我足惊呢。实在吼，啊，较早水生啊吼，性地歹的时阵你也惊，啊，即马啊性地变好，啊你也惊，啊是咧惊啥啦？来，芳去啦，起来，吼。最先敢真是变好啊，伊较歹，我较关心的。讲甲你吼，实在吼，啊，要安怎讲你才会存车？去，紧去，紧芳去啦！吃水果，当时好咧。你这个狗，无啦。对啦，我这2天啊上班的时间来改做下晡时甲暗时上班，敢好？好啊，哪会唔好？你哪会变安尼？没关系啊。无啦，无啦。恁爸互你看破家手啊啦，无搞好人啊啦。这是啥物意思？啊，你较早我若甲你拍甲你骂哦，你就点点徛了我拍，啊，即摆你巧呢，哦，早我弱哦，我咧弱你袂着啊，无你法度。唉，卡，恁要饲啊水生一世人上冤枉着这支卡呢。唉，我也看破了，你也无要搁遐白目。我袂搁拍你，搁凝治你。我想要较有水准的。啊，毋过以后日子共款会足趣味的呢。哎，手机嘛，啊你是安怎啦？啊水生人咧？机票早就出去啊。出去啊？哎呦，啊你哪要搁互出去啦？你实在吼，手机嘛，啊
伊怎？还佫冷叽叽呢？我嘛唔知啊。本来想讲，蔡英山迄个小囝是一个白脚地的铁扫帚，想袂到即马煞变成我的摇钱树。主任，主任啊，主任啊，你好，你要去卫生室啊？吼，哦，迄即马做无用呢。像主任啊，看到你哦，我生意就搁好起来。好，你嘛真好啊。有啦，主任，我无好了。啥人唔好？主任啊，我吼几啊工吼拢无营业啊咧。主任啊，敢毋是讲遐大粒的早就损失了啊？谁讲的？乱来啊！主任啊，我哪有这个意思吼？我无去人注射啦。我是想讲吼，你想要安怎啦？上好比你莫搁做较安稳。